要说这美国人勤俭持家吧，人家连西瓜都是吃一半丢一半。但你要说美国人花钱过度浪费吧，人家竟然把一些不值钱的玉米秸秆当做宝贝。那么问题来了，美国人大量回收玉米秸秆到底是为了啥呢？今天秋哥就带大家来了解了解。要说这美国人对于玉米秸秆和玉米芯，那都是不能仅仅用回收来形容了，那简直就是近乎疯狂啊！为了把玉米从秸秆上分离下来，直接启用大型的自动化收割机。分离之后，第二个登场的家伙就是眼前这台脱粒机。他们会把玉米粒一颗一颗的剥下来，甚至还会同时把玉米芯挑选出来。到了这一步，秸秆和玉米芯这两大原材料就已经算是准备齐全了。接下来他们会用大型的粉碎机将其粉碎成玉米粉。我去，美国人要这玩意儿干啥呀？他们缺粮了，难道就只配吃这个？非也呀！要知道，美国去年一整年的粮食产量高达27.68亿吨，全国消耗呢也仅为1/26。要说美国人缺粮，恐怕是个人也不会信。而且就算美国人缺粮了，那也跟玉米八竿子打不着一点关系，因为美国人几乎就没拿玉米当作口粮，基本1/3都用作饲料喂养牲畜，然后美国人就享受最后产出的肉蛋奶，另外1/3就会被用来制作食品，但这也仍然不是主食，多半都是制成了玉米糖浆，作为一种美国人都普遍爱的甜味剂。那么这最后1/3主要只是用来酿酒和制作塑料。我去，美国人这是粮食太多烧得慌吗？其实不然，那是因为美国人是真的不缺粮，尤其是不缺玉米。眼前这玩意儿呢叫做玉米秸秆，一般咱们呢就是用作供给猪饲料或者是家禽饲料之类的。但你敢相信美国人居然用这玩意儿给汽车加油？是的，你没听错，人家的确是把玉米秸秆玩出了新花样。既然这美国人不缺玉米，那自然相对应的玉米秸秆产量也同样十分可观了。一般每斤玉米会相应产生1斤2两的玉米秸秆。那最早的美国人呢，他们会拿一部分玉米秸秆用作肥料，另外还会拿出一部分用作饲料喂养牲畜。除此之外呢，大多数只能就地焚烧，但这么做呢，不仅白白浪费了资源，还对环境产生了极大的污染。但现在的美国人可就聪明太多了，一般他们都会先把收回来的玉米杆磨成粉，再运到工厂，然后经过一个加工酿造的过程，就会产出大量的乙醇。乙醇作为一种生物燃料，一般燃烧后呢，会产生二氧化碳和水。与汽油比起来，既少了二氧化硫和氮氧化物，还少了大量的一氧化碳和黑烟，简直不要太清洁。所以美国人就把这些乙醇添加到汽油里，不仅污染少了，还能降低成本，同时还解决了玉米秸秆的废物处理，可谓是变废为宝的典范之举啊！乙醇除了含量过高，在高温时有点危险外，几乎不存在别的任何缺点。目前几乎美国所有的汽油中都含有大约10%的乙醇，这种做法美国人都使用了几十年了。目前美国政府还在推广E15汽油，也就是含有15%乙醇的汽油。这对于美国车主降低汽油费绝对是个天大的好消息。你绝对想不到，美国的一位州长居然提出用玉米芯做厕纸。你确定这玩意儿用起来不硌得慌吗？其实玉米芯的作用还有很多嘛，为啥非得往屁股上擦呢？其实吧，除了做乙醇汽油，玉米秸秆还有各种形式存在于美国人民的生活之中。当然，这并不包括阿肯色州前州长的倡议。这家伙简直比脑洞大开还夸张一点，只能说是脑洞太开了。这家伙居然提出用玉米芯来制作厕纸，而且还要重复利用。我去，这确定是环保健康吗？幸亏这名州长姓钱，否则呀，美国人的屁股可得血流成河了。其实玉米淀粉发酵后呢，会产生大量的乳酸，一般在工厂里经过聚合反应，就会生成一种名为聚乳酸的高分子材料。这玩意儿一般可以用来制作各种包装材料，什么家居用品呐、纺织面料啊都能制作。同时与塑料相比，它还有一个独有的优点，可降解。一般用玉米做成的塑料，通常只要2年的时间呢，就能够彻底分解。而且一些用玉米塑料制成的手术缝合线也没必要进行拆除。现如今我国的一些地区也开始发展玉米秸秆产业，比如咱们的吉林松原，当地呢还建造了玉米秸秆制造的聚乳酸材料的生产线。希望未来咱们国家的秸秆产业也能快速发展，至少这样一来，咱们就不用每年都为焚烧秸秆头疼发愁了吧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儿就结束了，麻烦各位看官用你发财的小手点来个点赞关注呗，咱们下期再见。